团体。接下来我要根据你的财产申报哈来请教你哦，你在这个远东油脂哦投资了50000股哦，就是50万台币了哈。那根据台北市国税局的纳税证明哦，在104跟05年这两年，你在远东油脂哦盈利所得哦，也就是股利所得各有134万元哦，投资50万每年可以获得134万元，这个很好赚哦哦。这个我可以说明吗？是是，因为这个其实是我们这个算是家族性的企业啊，并不是说我觉得这家公司好我就去投资啊，其实他现在经营也不是也并不好了哈。这个是你的家族企业啊，他们就是我们的这个远房亲戚他们在经营的啊，因此我们就四大房，然后呢就每房均分啊一些这个占有一些股份啊，所以说他们的这个盈余啊去做一些分配的时候，那当然既然是你的家族企业哦，那远东油脂哦，在106年遭到卫生局跟地检署的稽查，被爆出自2006年间起开始回收过期的无水奶油原料，制成乳马林、酥油等等这些产品哦。董事长是谢荣泰哦，实际负责人是谢贤德哦，他们一行人啊，犯罪所得高达1亿多元哦。你既然说是家族企业，你也是他的股东哦，说是这样的违法事情，你应该知道吧？我们后来知道，但是因为我们并不参与经营，那是由他们在经营的，所以说对于事情的发生，我们也并不清楚，而且这个案件目前还在一审的审理当中。那当时你没有去制止吗？制止。这个是事情发生之后我才知道发生这件事情啊，因为我们从来也都不会去顶多就是一年开一次股东会，但是我通常也很少去参加这些股东会啊，所以他们实际的运作的状况我们真的不清楚。好，那在104年哦，你也担任台大法学院的在这个院长期担任院长期间哦，你也在麦奇数位股有限公司哦有100万的薪资哦。那兼职的话呢，依规定应该要向学校申请同意以后才可以，也才算合法哦。你有当初有申请吗？哦，这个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做学者经常会受到这个法院或者是当事人的邀请去做鉴定啊，或者是出专家意见。那当时这个麦奇义的这家公司呢，他就邀请我就他们的商标去做鉴定啊，就是说别人的商标有没有构成对他们商标的侵权。那那个案子我记得总共大概有10来个案子，那理论上就是我们是受托鉴定啊，因此这个不应该是属于薪资所得，这应该是譬如说是属于执行业务所得。但是呢，他们却把我列成是薪资所得。所以你这个酬劳是执行业务所得，就是这个做鉴定啊的这个所得，并不是真正受雇于他们。那还有一家公司哦，它叫做麦奇哦，它是侨外资哦，是Active Gain Holdings Limit 这个全资子公司哦。他的董事长是杨正大，请问这家公司的股东还有谁？有没有入资的背景？你有了解吗？您说哪一家？麦奇。其实那不是刚刚那一家吗？啊？刚刚您问的那一家是不是就是也是麦奇吗？是，他是侨外资哦，他是。他可能是后面有一个 holding company。他董事长是杨正大哦。可能是后面，但是基本上我也都就跟他们没有任何的关系，就只是说他们的有一个法律的纠纷，希望我去出一个鉴定报告，那我就只是做这件事情，完全没有参与到任何他们的公司。他的里面的什么事情我不清楚，这个没有去了解，是。因为你已经被提名为大法官了，如果说一位大法官投资了一家涉及诈欺取财的公司，或者是有入资背景的这个公司，这样是不适当的。当然。好，希望未来您的投资一定要更加谨慎。不会，因为你已经被提名为大法官了。
那大法官87年的释字第461号的解释文里面说到啊，民国86年哦7月21日公布施行的宪法增修条文3条第2项第一款，规定行政院有向立法院提出施政方针及施政报告之责，立法委员呢在开会的时候有向行政院长及行政院各部会首长质询之权。此为宪法基于民意政治及责任政治之原理所为制度性之设计啊。国防部主管全国国防事务，立法委员就行政院提出施政方针及施政报告，关于国防事务方面，自得向行政院长及国防部长质询之啊。自参谋总长在行政院系统，在行政系统为国防部长之幕僚，直接对国防部长负责。自非宪法规定之部会首长，无上开条文之适用哦。你对于参谋总长不需要到立法院备询的这个解释文哈，你的意见是支持呢，还是不同意呢？抱歉，对于这个就是说军事的这个体系哈，他们的职位，还有这个虽然说我当过兵啊，但是我们是阶层很小的这个少尉啊，军法官啊，那对于这个参谋总长他们的这个职位在军中的体系，在国防部的体系的定位到底是如何，其实我并不清楚啊，所以我也不敢贸然回答。抱歉，本席认为啦，视线也要与时俱进，是应该要有变更解释的空间哈，这个有必要再进行研究了。我完全同意，谢谢。那接下来再请问配偶之间呢，本应该互负忠诚的义务哦，但是在性别不平等的社会现实下呢，刑事处罚通奸罪在目前的司法实务上，女性被定罪的都是比男性高的哈，所以我要请问谢教授，在刑法通奸罪的处罚是不是有违宪法性别平等的这个保障？您的看法呢？这一条基本上呢就是牵涉到两个条文，一个是通奸罪，那另外一个是这个告诉的撤回效力不及于相奸人啊。那这个通奸罪其实目前我们还没有被除罪化，那到底这个有没有违宪，基本上当然它对于妇女的权益保障是这个不太公平的，因为大部分被定罪的都是女性。那我认为说从欧美先进国家的角度来看，他们认为说当然这个通奸这件事情是具有可非难性的因为它破坏家庭违背对婚姻的承诺但是呢基本上就是用民事的手段来处理这个问题，而不需要以刑罚的手段来介入因此在立法政策上面我会比较倾向于赞成除罪化但是最后到底是不是决定要如何是不是除罪化，这可能是要由大院来做决定因为所以它的界限呢，它的界限是在民事，对，就是说用民事，譬如说损害赔偿精神损害赔偿，或者是说这个像我们现在也有就是说构成这个法定的离婚的事由那这个我想就应该来就足以确保对于这些配偶的这个权利的保障，而不需要动用到刑罚来处理这个问题。所以你也是支持除罪化的了哈。那接下来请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啊，就是公民不服从的部分啊。公民这个角色啊，在历经万人送中秋、318、太阳花学运以及反课纲微调运动以后，它变得更鲜明。很多社会团体只要诉诸公民行动啊，似乎瞬间都能够取得正当性的这个制高点。那前行政院长林全啊，在520上任以后做出的第一个决定啊，就是撤回太阳花学运闯入行政院的126名被告刑事的告诉啊。
他也强调说太阳花是学运，太阳花学运是政治事件，它不是一个单纯的法律事件，在多点和谐少点冲突的原则下应该要从宽处理，虽然当时博得社会普遍的赞同，但是却也引发人民对于法治纯宠的这个疑虑跟争议，那我要请问蔡教授，您对于这个公民这一种恶法非法的主张，您的看法呢？基本上在我们法律学者的角度，恶法本来就是非法，那这个也是为什么我们要追求实质的公平正义的一个原因。那有关这个学生在太阳花学运的这个不服从的这件事情，其实这个也是在国际上这个一个学者John Law 他所发展出来的一个理论。那基本上呢，就是对于这个政府的这个不法的行为，他们必须呢有这个权利要能够挺身而出对抗。那这件事情后来他们这些太阳花学运的参与的这些人，他们在法院，台湾的法院这个被处理。那经过两审，第一审呢法院的这个法官就引用公民不服从的理论，认为说这些被告是无罪的。那第二审他也是从言论自由的这个角度来判决，认为说这些被告也都是没有问题无罪的所以这件事情呢就这个尘埃落定那也就是说基本上这个公民不服从的理论呢在台湾已经透过法院的实践呢获得进一步的落实那这个是值得肯定的一件事情。好，谢谢你同时再一次恭喜你被提名的大法官了，谢谢我们还是期盼你能够为国家。接着请徐永明委员。